这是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今天是藏历2145年1月29号，公元2017年3月16号。本期的主要新闻有：达兰萨拉举行第33届心智与生命研讨会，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第5次会议开幕。全球各地藏人纪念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拉脱维亚、爱沙尼亚与立陶宛议员发表声明支持西藏。藏人行政中央为境内资本者举行祈愿法会。下面请看详细内容。第33届心智与生命研讨会日前在印度北部召开。此次研讨会的主题是重建人类的繁荣。3月12号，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出席了在印度北部达兰萨拉召开的为期5天的第33届心智与生命研讨会。该研讨会由科学家、哲学家、教育学家以及佛教学者等200多名专家和学者参与。与会者与达赖喇嘛尊者一同讨论了幼儿期发展与社会情绪学等议题。在会议第一天，达赖喇嘛尊者向与会者谈到了2个主要问题：第一，拓展知识层面；第二，通过科学的理解和世俗伦理知识来促进更多的同情、宽容和爱心等内在价值观。尊者表示，尽管科技这么发达，但是人类的苦难和消极情绪的危机却不断地在增长。现在我们正处于和平与安宁环境，而地球上其他地方却有好多人遭受苦难，甚至杀戮。这就是今天的世界，我们不能无动于衷。虽然我们现在不能马上解决这些问题，但是我们从现在开始做出努力，我想21世纪后期可能会有好转。尊者表示，现在我们要比以往任何时期都需要关心他人，以70亿人类所拥有的同情心为基础。不管是宗教徒还是非宗教徒，都要包括在道德伦理的普遍框架内。第33届心智与生命研讨会以重建人类的繁荣为主题，既用一种新的角度、新的思路来推测人类文明的未来。此外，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第5次会议于本月14号在印度北部达兰萨拉召开。议会制定了为西藏自由事业献出宝贵生命的境内藏人同胞的官方悼念决议，并呼吁中共以恢复对话来解决西藏问题。3月14号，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召开第5次会议。此次会议将审议和批准藏人行政中央2018至2019年度财政预算。在议会第一天的议程中，西藏人民议会一致通过决议，为西藏自由事业献出宝贵生命的自焚同胞及其家属表示哀悼和慰问。西藏人民议会议长在当天的会议开幕式上强调，当前西藏境内的局势在不断恶化，中国政府在西藏开展很多发展项目，并对西藏人民展开一系列政治思想教育，同时对外宣称西藏人民的生活如何幸福、如何和谐，西藏如何得到发展等等。但事实上，西藏境内诸如此类的发展对当地藏人没有利益，这种发展的最大获益者是中国当局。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第5次会议的宗旨是，将对2018至2019年度藏人行政中央的预算进行审议和批准，以及针对西藏境内的严峻局势和藏人行政中央的各项工作进行审议。此次为期2周的会议将于3月24号闭幕。此外，本月10号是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日。数千名藏人和支持者聚集在印度北部的达兰萨拉大乘法院，参加了由藏人行政中央举办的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集会。
在当天的纪念集会上，藏人行政中央邀请了印度国会议员乔治·贝克等贵宾前来参加纪念活动。而议员乔治·贝克在发表演讲时，也承诺将继续对流亡藏人民众提供各项援助，并一如既往地支持西藏的自由斗争事业。此外，包括在台藏人在内的约300名台湾各界人士在台北举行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活动，呼吁在西藏实现更多的宗教信仰自由和保护传统文化自由。与会者手持写有“西藏属于西藏人”的标语，高呼达赖喇嘛尊者想回国，我们想回家等口号，从台北地铁孝忠复兴站2号门出发，徒步到台北101大厦附近的广场。在游行活动开始前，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办事处代表暨达赖喇嘛宗教基金会董事长达瓦才仁宣读了藏人行政中央嘎夏在西藏自由抗暴第59周年纪念日的声明稿。台湾立法委员优美女和古拉斯优卡达女士也向与会的支持西藏人士和在台藏人发表了讲话。同样移居比利时、美国纽约、俄罗斯联邦首都莫斯科、澳大利亚首都坎培拉、诺拉、悉尼和纽斯卡等国的数千名藏人和远藏人士聚集在一起，以开展游行示威和祈福法会等活动，纪念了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日。与此同时，来自爱沙尼亚、拉脱维亚和立陶宛等欧洲国家的20名议会议员于2018年3月10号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日当天发表声明，支持西藏人民的自由斗争事业。声明表彰西藏人民对自由斗争的勇气和魄信，并表达了对西藏人民为保护其政治、社会、文化和环境权利的支持。声明还共同谴责中国当局在西藏的压制政策，以及中共当局对西藏持续侵犯人权的行为感到震惊。议员们还对西藏境内不断爆发的自焚抗议深表关切和痛心，并对近期自焚的藏人财货表达了哀悼。声明指出，中国政府严格控制外国人进入西藏，使西藏成为世界上最封闭的地区，并呼吁中国政府允许包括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在内的独立观察员不受阻碍地进入西藏，以调查西藏的人权状况。声明最后还呼吁各自的政府和欧盟敦促中国释放包括11世班禅喇嘛、更登确济尼玛在内的扎西维瑟、罗桑贾央、罗桑公确、卓玛加、伽马桑珠、义西曲真和本阔杰在内的所有藏人政治犯。在声明中，上述各国议员们还表示支持由达赖喇嘛尊者提倡、藏人行政中央秉持的中间道路政策，并敦促中国政府与达赖喇嘛尊者的代表进行对话，尽快解决西藏问题。请继续收看今天的最后一则消息。在藏人行政中央宗教与文化部的组织下，本月14号，在达兰萨拉大乘法院为近期自焚的藏人财货举行了祈愿法会。藏人行政中央司政罗桑桑格为首的各部门部长和秘书长、藏人行政中央公务员以及达兰萨拉流亡僧俗民众等参加了当天的祈愿法会。藏人行政中央司政罗桑桑格在祈愿法会上表示，藏人行政中央嘎夏深切关注近期发生的自焚事件。西藏境内僧俗同胞的这种牺牲，证明了西藏人民在中共的高压统治下已处于绝境的边缘。因此，我希望中国政府要聆听境内藏人对于西藏的基本自由的诉求和达赖喇嘛尊者返回西藏的这些呼声。司政还指出，境内藏人财货自焚事件在国际媒体上得到报道，以及拉脱维亚、爱沙尼亚和立陶宛的20名议员提交支持声明中，提到了财货的自焚事件和支持3月10号西藏自由抗暴59周年纪念日。司政进一步表示，
财阔的自焚事件显示出西藏境内严峻和令人心碎的局势。自2009年以来，西藏境内先后有152位藏人自焚，在安多阿坝地区就有58位藏人自焚。这152位藏人自焚者中，130位已牺牲，其中41位是僧人，8位是尼师，其余都是普通藏人。观众朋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就到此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祝你有个愉快的周末。